敢放鬆，不理火海暗湧，只因背負偉大使命，即使極重。大局為重，人間真的英雄，靠兩手不顧一切，勇猛衝鋒。一生救火，卻心中有火，多少過路市民也為此感動過。捱夜又捱餓，真是非走不可，你也不肯歲歲透過倦意講和。前消防局嘅何偉豪隊員呢，佢係負責細搶救車嘅隊員呢，係前往約喺下午3:01到場，喺地下嘅地方進行滅火救援行動，直至到3點半嘅時候呢，咁4:01，我哋喺宏福苑昌林lift嘅對出一個空地咧，揾到何隊員。佢喺下午嘅4:45，經當值嘅醫護人員咧證實佢死亡，深切嘅慰問。消防處嘅福利組支援，希望佢能夠渡過呢個難。敢放鬆，不怕火海進攻，只因套着救人制服阻擋劇痛。大局為重，人間真的英雄，要記得吹過一片正氣威風。不止救火，救到的更多，多少有難市民也為此生存過。力又無助，真是非走不可。你也不肯歲歲透過淚眼講和。迷途時求求上天帶路啊！平平安安歸家，不用害怕。精英的身軀總得添傷疤。緊守崗位睇到風吹雨打。臨危時求求上天庇佑啊！掏出一顆真心幫人一把。無私的犧牲可灌溉天下，或配盡是或早開花。迷途時求求上天帶路啊！平平安安歸家，不用害怕。總得添傷疤，緊守崗位睇到風吹雨打。臨危時求